明明饰演的是狗腿子，却总让人觉得他才是隐藏在幕后的大 boss。老戏骨王志文带来的压迫感到底有多强？真香啊！这是一种香料，从斯里兰卡来的，巴妞最喜欢。巴妞，他是伪军特务处处长，看似神气，可实际就是司令养的一条狗。不同于其他人，要么有高学历，要么有硬背景，要么功勋卓著，要么靠情人裙带关系。王田香一路都是靠着他谄媚跪舔，外加行事手段极其毒辣爬上来的。王田香是有名的酷吏，他有着专门的一套审讯手段，个个残忍至极。比如狗刑，也就是开头的那一幕，将从斯里兰卡运来的特制香料涂抹在犯人身上，随后放猎犬上前撕咬。猎犬是用人肉喂大的，他还为其取了个非常可爱的名字巴妞。其次是凳刑，老虎凳的升级版，只要是人能接触到的地方都布满了长而尖的钢钉，让人先感受到极致的痛苦，再泡到臭水池子里，伤口感染溃烂而死。电刑，将人绑到3根铁柱之上，转动发电机，电流就会穿过人体，一般意志力薄弱的人3秒都撑不下来。绳刑，这个是专门针对女犯人的刑罚，将犯人裤子尽数褪去，架在内部还有钢丝的麻绳上来回拖转，那种痛苦是不能想象的。最后一种，也就是他压箱底的手段，针刑，让针灸高手用沾了特制药水的银针刺入犯人重要穴位，外表看似不疼不痒，实际不亚于剜心刮骨之痛，一般人最多不超过3针就会招供。和影片开头，国岛女特工足足承受了5针，张涵予饰演的吴队长一共被扎了12针，先是短暂窒息，再是浑身抽搐，最后猛喷一口鲜血。可以想象我们的先辈是承受了多少苦难，才换回了如今和平稳定的生活。但导演没有让王田香这个角色归于脸谱化，仍给他留有了一丝人性。比如在虐待了那些他平日里看不惯的人后，脸上会露出得逞的微笑，还给王田香设计了一条爱慕顾小梦的感情线。虽说有攀附权贵的成分，但他确实也动了些情，这在一些细节中都有体现。在审讯其他人时，王田香要么身体后仰，背靠沙发侧目倾听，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，要么仰面朝上，看都懒得看，甚至对待官职比他高2级的吴志国也是双手插兜，满脸淡然，还出言调侃吴大队长身子骨硬，不怕电。这里也同样包含了一些报复性意味，因为吴志国侵犯了他爱慕的顾大小姐。而等面对顾小梦时，王田香全然是另一副样子。审问时他身体前倾，刻意拉近2人距离，还点了支烟，故意营造轻松氛围，笑脸都多了一些。顾小梦被侵犯后，他连忙带了盒糕点过去慰问。顾小梦半夜举报，他又贴心的给倒了杯热茶。最明显的是，行刑时他先是不停的让顾小梦说出实情，真心想救顾小梦一命。但注意这里的站位是有讲究的，之前因为顾小梦处在高位，所以他一直都是低姿态示人。这时2者位置发生调换，王田香变成了高位，所以他立马将自己塑造成了救世主形象，可惜是个假的，他也没有什么权利。而听见顾小梦在身后痛苦受刑时，王田香一改往日淡定，焦躁地在那走来走去。仔细看可以发现，他一向精致的头发也变得散乱了。最后终于受不住，伸手叫停。而等顾小梦袭击武田时，武田不停挥手让不要开枪，王田香还是开了枪，并且用了3发子弹。他就是故意让顾小梦死去，因为他知道一旦活下来，那迎接他的只会是更痛苦的折磨。演惯了特务头子与黑老大的王志文老师少见的演了次狗腿子，可因为气场过于强大，即使和硬汉张涵予和石兆奇演对手戏，还是会让人觉得他可能才是背后的隐藏大佬，这也算是杀鸡用牛刀了。小明哥应该压力山大，但正因为导演选角讲究，才留下了如此经典的谍战片。期待未来会有更多优秀影片诞生。